太子殿下，慕容姑娘她……怎么了？慕容姑娘她自缢了。什么？慕容，你为何要这么做？你是想逼死我吗？我只是戴罪之事，皇后知道了，是不会放过我的。慕容知道你被立为太子后，很高兴，能在余生还能与你再见上一面。慕容也已心满意足，此生无害，还望太子成全于我。休想！我绝对不允许你自寻短见。太子，你马上就要大婚了，且不要因为慕容再与皇上娘娘起了冲突。自我到来至今，你已想清楚了，留在这里也只会让你为难。倘若慕容真的死了，也许对你我，对大家都好。你不许说死！我已经经历过一回，不想再经历第二次了。你千万不要胡思乱想。母后那边，我自会处理。你安心调养身体。这些年委屈你了。元气哥哥，完了！不怕直接上来跟你掐的，就怕慕容这种小白花啊！是啊，小白花，猛于虎也。你说我本来不想说的，就显得我特小家子气势。可是他想死哪儿不成啊？偏跑到王府门口来，这不诚心给人添堵吗？谁说不是啊？还说什么？哎呀，我要死了，对大家都好。他如果真的想死，过去这5年当中，有无数次的机会可以去死，还不就是提着那口气，想有朝一日能够回到王府？哼，他的演技啊，真是要比孔少说还要好。咱们啊，应该给他颁一个奥斯卡最佳女配角。天哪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坑我呀？关键是谢言齐那小子是怎么想的？我看呢，他根本就是有心。你看看他，一听到慕容依允出事儿，那个着急，那个关心。哼！哎，要不然你也上个吊试试？我才不是呢！1哭2闹3上吊那种把戏，多幼稚！我才不跟慕容小白花一般见识。哎呦呦，你真有那么大度？要我说呀，你就是口是心非，现在心里指不定多委屈呢。哎，你可别把肚子给气炸了啊！我可没有大力胶。哎，这个臭喜儿，让他给我拿个苹果，他怎么拿这么硬的东西的？还说自己不在乎。什么？慕容家那个死丫头居然逃出来了，他们是怎么做事的？那个庄子5年来一直相安无事，前几日那个慕容依允也不知道怎么了就被人救走了。这么说，那个丫头居然还有同伙了，岂有此理！启禀皇后娘娘，相国求见。快请。是。切记，慕容的事情绝不能告诉任何人，尤其是皇上和颜齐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舅舅，刚刚可是见了母后，不知母后的意思是？皇后对慕容家恨之入骨，她是不会让他娶她的。我想，她是要把她送到更远的地方看守。这慕容依允，她倒是搅乱了一池春水呀。但是她留下来，对你我可是大大的有益啊！世上盛传他们海誓山盟，我就不信他谢言齐会眼睁睁地看着他被再次送入虎口。可一旦他收留了慕容，那就是等于背叛了母后，我谢言成的机会也就来了。到时候我倒要看看母后她向着谁。